大家好啊，豆腐是人人都爱吃的家常菜，我们呢在家里怎样做好吃入味嫩嫩的还不碎呢？今天呢我跟你分享一下妈妈的做法溜豆腐。首先呢，咱们把豆腐切成骰子块，想要豆腐滑嫩不碎啊，第一步真的很重要。咱们锅中烧水，水开之后啊，放入10克的盐，煮2分钟，把豆腐煮透后再捞出来。您记住了吗？如果没记住啊，就对着屏幕点2下，把上方的红心点亮，这个作品呢您就会有所收藏了。在家里做豆腐啊，最好是用大豆油，油热后啊，放入葱姜爆香，来点老式的花椒面，特别的提味儿。放入酱油炝锅，加入2勺的清水，放盐和鸡精调味，少许的老抽调色。俗话讲啊，千滚豆腐万滚鱼，咱们用小火啊先炖3分钟。我的主页呀已经做了100多道妈妈在家里经常做的家常菜了，所有的菜品呢都非常非常的详细，也特别适合在家里做，作品呢将会永久保留不删除。点个关注吧，这样啊您在家里做饭的时候好有个参考。炖至入味之后啊，咱们用水淀粉勾个薄芡，再来点韭菜末，特别的提味儿。把汤汁收紧呢，咱们出盘看成品。豆腐啊，您在家就像我这样做，好吃入味儿，嫩嫩的还不碎，可好吃了。最后啊，还是那句话，关注我，也许还真有点用。再次的